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们准备给宝宝完成一个心愿。什么心愿呢？买一只小猫。对，我们今天准备去买一只小猫，哈哈。宝宝开心吗？开心。不开心。问问妈妈，最担心的是什么呀？是他会有抓狂。哪些方面会抓狂？比方说宝宝不收拾的时候，不铲猫屎的时候，对，然后我又很累的时候。那就这些就都让宝宝来做了啊。我们要买小生命，就要对生命负责任。对，这也是我们昨天晚上开了家庭会议之后的决定，对吧？跨湖经过长时间的反复的讨论，对，还跨湖，不是括湖吗？括湖。所以今天准备去2个地方，去看看。纠结。因为以前也没有什么养猫的经验。猫砂盆儿也买错了。没买错。买了一全自动的猫砂盆儿，将近1000块钱，没买错，就是小猫用不了。太小的猫用不了。对，昨天我们纠结啥？纠结猫的品种是吧？不知道是想要什么样的猫。宝贝现在的心情怎么样？很激动，从昨天晚上开始激动。一晚上没睡觉是吧？就在前边。哎呦，哈哈哈，这么多猫啊！这是布偶吗？哇 ，Hello， 喵，这是温柔。哟。对啊，他说他这只还是温柔的，叫温柔的巨人。缅因猫哈，这品相是不是得看眼睛什么的呀？都得看吧。看脸。看脸。哇塞，这是个看脸的社会是吧？猫都是看脸。这猫都这么喜欢跟人打招呼啊？这是想赶紧领回家是吧？这真的是哇塞，这只好急切啊！这是叫什么猫啊？阿比西尼亚。第一次养，对，没养过。是，就为了孩子买。哎呦，这2只猫它们想在一起呢。你看，它俩就是互相摸。哎呦，你都能从笼子里钻出来了，太小了，哈哈，小精灵一样的。哦呦 ，Hello， 银点，还挠我的头发，老公。哎呦，来，这是太活跃了，这个。但是，真这么喜欢你，还挠我头发。真的，你可以来体验。不要，那你怎么养？害怕是吧？那你还咋养？对啊。这猫特别乖的，睡着它真是乖哎。它玩闹闹的，让你抱特别乖，特别温顺。这猫。那这指甲是什么时候剪一次？1、2月剪一次。真的很温和哎。是吧？哎，刚才在里面那么活跃，怎么出来这么温和呀？我们想多转转，不要太草率，于是就准备去第2家。非常挺好。不是还挺好。没想到这个猫它对陌生人这么主动啊！应该我还想着那只猫那么活跃，在笼子里边出来得挠我，哎，没想到没挠我。我们下一家去的是更专业的，有开了20年的一个连锁店，然后据说是终身服务吧。如果你要买他那儿的猫的话，我说那儿的猫是不是很贵？贵一点儿也倒无所谓吧，主要是咱们能把它养好就行。它如果贵的不离谱，就算买个终身保障的呗。对。哦，就这儿哈，到了。琪琪，你过来看这只猫睡的，这个脚翘着。哦，它还过来看一眼，看看谁在笑你呀？喵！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，要叨我！大懒猫。银点跟银渐层。银点的话，它是身上银渐层它的毛现在算黑，银渐层是白，然后银渐层的眼睛是蓝色的。哇，这个猫有没有橘？这是橘猫吗？金渐层，这也是金渐层。你要温顺，这个很温顺。哦，这个像狮子一样。对，你先看看，对吧？看看哪个有眼圆心。Hello。猫瘟啊，飞状之类的。对，不是防止它挠到你的。哎呦，好可爱啊！
这个太小了，这个哦，挺怎么可爱的。满脸的哀怨呢？哎活起来了，活起来了。这两只小猫也，这个也挺好哈。哦，这两只不是都长得一样吗？是，这猫睡在猫砂盆里。就是有没有就是现在买能立刻拿回去的？你要看要大一点。哎，他看那个可以。哦，这么大个了已经。这是金渐层吗？对，这金渐层，这品相很好，你看。这个品相是挺好，对吧？对吧？这个不很好看错，，它是可以参赛的。参赛，对，选美大赛。它是可以选美的，选美能选上。哇塞！这尾巴你看多圆润，多长。哎，这不是一个品种吧？这是长毛金渐层。哦。对，然后我们打完第一针之后看它的状况，如果打完第一针可以拿走，哎，状况很好，可以拿走吧。如果打完第一针观察，如果不可以的话，那就打完第二针拿走。就看它到底能不能适应一些陌生环境。因为打疫苗啊，它也是会有副作用的。明白了。对，就跟人一样，打疫苗也有副作用。哦，定完了。这是里面还有一个。这是几个月的？哦，这只猫看着很有精神啊。这个没有定，胖一点的那个没有。哎，胖点这个挺好看，它那个眉毛是为什么是2个点儿啊？哎，对，还它的两个眉毛上面是2撮。它眉毛上面2个点儿。哪个是啥吗？在这儿。就是它最近被这个空调吹的有点打喷嚏。哦。车空调是。对。回去给它喂药。这个看着挺精神的，这只猫。对。琪琪，你也摸摸呗。琪琪，你摸摸它，我知道了。2个多月。2个多月了吗？对。这么小，我们带回去真的是我都怕养不活这会。哎呦，不会。哦，这好专业。哦。它多大能吹空调呀？开的也很高的温度，26度以上。行。这个猫还挺乖啊。对，因为猫啊，它怕冷，它不会怕它。啊！你咬我，你坏！我不是吃的。它已经放松了，已经开始跟你玩了。哦。哎呦，不行！啊，你挠我了，疼！咱们这也是签合同了吧？对，它有那个疫苗接种证书吗？有的哈。我们还买了那个带灯的，就说什么血线可以照出来什么的。不是那个啊，那个欺负它。对，总要抢食，然后下巴舒服，这两边啊，这脖子啊，都行。跟我们回家。给它做马杀鸡。不是有毛蜡盆吗？毛蜡盆装好了。猫砂差不多放到毛盆1/3放好了，然后猫粮盆放好猫粮，差不多半盆吧。如果这么大的，反正你就放合适，差不多量就够了。吃完整个家放好了，然后水盆也放好水，不要离太远。然后如果你能找到能给它吃的东西的话，什么垫子也可以放的，对吧？有玩具的话也给它放在周围。对，有可能碰到你看它吃的很少，你给我拿，那正常。对，只要它到时候它不拉稀，耳朵脏啊，清它的耳道啊。对。然后我们不用清它的耳道。对，你下次打疫苗过来，我再给你清。如果这猫我们要不挑它的话，它会一直在这笼子里边住着吧？不一定啊，我们这出的很快的。我之前看那第一个猫舍，它里边好多猫，一见着我们就开始叫，都想让我们给它带回家。因为那些猫可能是按顿喂的。哦，按顿喂哦。正好赶上中午，它们都饿了，估计没吃饭呢。对，我们感觉就是那猫都好喜欢我们，然后到这边来反差好大，这猫怎么都不理我。我还感觉以为它们通人性，就好像就是好不容易来个救星，要把它们带走。这个里边都有粮食的，所以这些猫都不搭理我们啊，都吃饱喝足的了。看看这个啊，睡得多香。这种书包是趴式的，这边还有这个坐式的书包，猫可以坐在里边，是不是都能脑补出来这个样子，像太空舱一样？不能爬。摸摸。我们要把你带回家了啊，好吧？就要你了啊！就要你了。哎，认主人的。你看姐姐高兴了，把你带回家了。开心了哈。今天是21号。不跑，跑什么呀？妈妈给你挠一挠。棒哟，你这角色转换挺快啊，这都已经。妈妈给你挠一挠了。那是吧？对呀。这是妈妈哦。
之前我记得妈妈可不是这样来着。开心不开心？他会让我抓狂，抓狂。这就是宠物的力量啊！那个在拍你的是爸爸哦，看爸爸好胖哦。我不胖，我要减肥。刚刚买了猫罐头，这是猫粮，这是猫粮，才刚刚2个月，所以它只能吃这种。我们的这个宠物猫猫叫做七七，然后这是它的疫苗接种记录。我们要送你回家了。猫猫，看妈妈这爱不释手的样子。好，我们已经回来了。妈妈在干什么？妈妈在厨房给我找装水的碟子，在忙着弄那个猫。我们录完一个结尾，也马上去弄猫了。那宝宝，你这次开心吗？开心，我肯定会好好对猫咪的。对，一定得对它好，这是一个小生命嘛，对吧？那后续如果小猫猫有什么成长的话，我们会再及时的给大家做个记录。那今天就这样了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右脸直接。自己哄着自己玩呢。哎呦呦呦！录像是给他还是拍照给他？咱家宝宝找到自己的窝了。哎，还点头。这不错。